是什么让空姐在万米高空的云端上还能时刻保持这样精致美好的妆容呢？姐妹们，今天我来到厦门航空的总部，邀请了我4位空姐好朋友，跟大家分享3点保养最重要的事情。第一呢，一定要勤敷面膜。我们干皮的宝宝可以每天都敷，油皮、混油皮，其他的宝宝一定要2天保证敷1张面膜哦。第二，一定要做好防晒，因为防晒才是抗老的基础。第3，选择一款好的底霜，可以让你的毛孔更加细腻，你的妆容更加服帖，而且还可以抗皱紧致哦。对，这个我也知道。手上这个呢，就是专门为空姐打造的柔润底霜，还是跟厦门大学研发室联合研发的，并且现在在全国的机场店有50家，现在一瓶要卖到358块钱。这一次618 12号早上，我直播间全新破价，给大家做到2开头，带走1瓶，再给1瓶，再给试用装，还给你们一个很大的礼品袋哦。12号早上9点，我们不见不散。